大家好，我是大刘，我今天为大家分享一道人见人爱的家常回锅肉，方法简单，还开胃下饭。回锅肉的食材并不多，只需要准备猪肉500克、豆豉、大蒜、青椒。回锅肉最好选臀尖肉，肥瘦比例大概3:7左右。其实我这块肉有点偏瘦了，臀尖肉肉质鲜嫩，好吃还不油腻。开胃，随手做美食，美食随手做。更多美食，请点击视频下方关注。美食就在你身边。